联电荣誉董事长薛明志董事长。薛明志一身青装替高虹安站台，两人好交情众所皆知，但是指点高虹安关注竹竹病传闻还有后续。网红四杀猫在贴出2021年9月13号高虹安与薛明志的聊天记录，询问疫苗到货相关问题意见。九天后，高虹安就在立法院质询时任卫福部长陈时中一模一样的内容。这些爆料、这些操作、这些技巧，无非都是一个政治利益以及特定团体的利益的一个需求。用一些对话截图，就尝试然后看图说故事来进行抹黑，这样子的一个发言其实并没有回应的价值。否认薛明志在背后下指示，但这张科技牌真的好用，成为他在任何场合都要拿出的一张牌。其实虹安提出了将新竹市打造成国际科技都，在郭董底下做事，能够那么优秀杰出的人啊，一定是很能干的。开口闭口都要提到的郭董，在这关键的选前黄金周却没出现在高虹安任何一场造势，周六也没有跟着薛明志和高虹安一起看新竹工程师篮球赛开球，倒是现身在另一个球场。看到的是不是台湾首富郭台铭？郭台铭是否真挺高虹安，没人说准，但这一切看在对手眼中，当然有意见。通过法案一定要着眼于公众的利益，否则未来若担任地方所长，市民也会担心是不是企业所也会伸进市政府。因为生意人介入政治如此，不是你本行的，而且现在还敢公然支持的不多，你何苦扮演这个角色？难怪大家会有不当联结和联想。科技大佬当靠山，到底能为高虹安加多少分数？周末就见真章。地新闻综合报道。